或许只有内心孤独到极致的人，才能真正读懂这本豆瓣9分的神作。他就是诺贝尔文学奖获得者赫尔曼·黑塞的《荒原狼》。这本书把精神内耗、社交恐惧、人格分裂刻画得深入骨髓。更重要的是，它并非只是某个人的怪癖，而是时代本身的顽疾，是作者那一代人，甚至每一代人共有的精神危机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我们先来看一下这本书的时代背景。《荒原狼》创作于1927年，刚好处于一战后、二战前的这段时期。时代的巨变本身就对这个德国中年产生了重要的影响，而且他发现战争带来的惨痛代价并没有让这个国家汲取教训，相反，内战爆发导致社会动荡，民不聊生，报纸却还在煽动复仇情绪。这对人道主义的黑塞来说是极为残暴和黑暗的。他挺身而出，毅然表明自己的反战立场，结果也毫不意外，他遭到了媒体的猛烈攻击。一时间，所有人都把他当成叛国贼，再加上父亲离世、婚姻破裂、朋友反目，他患上了严重的精神分裂症，甚至多次企图通过自杀来结束这一切。在生活和精神的至暗时刻，黑塞并没有因此毁灭，而是通过自己的巅峰之作《荒原狼》完成了自我救赎。正如他说的，荒原狼的故事虽然是疾病和危机，但他描写的并不是毁灭，不是通向死亡的危机，恰恰相反，他描写的是疗愈。小说内容很简单，主人公哈利·哈勒尔其实就是作者本人，我们可以理解成一个患有精神分裂的人，在一段颇具奇幻色彩的经历后成功自我救赎的故事。哈利是一位患有痛风的中年作家，在旁观者看来，他跟周围环境格格不入，是个时而温暖时而冷漠的怪人。他自己也确实讨厌世俗生活，经常把自己关在出租屋里，很少与人沟通，独自承受着不被世人理解的精神痛苦。这一天，他无意中得到了一本名为《荒原狼研究》的小册子，顿觉大梦初醒。他发现自己就像小册子所说的那样，是一头人性与狼性并存的荒原狼。正是因为哈利身上藏着相互对立、彼此纠缠的两种灵魂，才造成了这个中年男人的精神危机。随后，他参加了一场聚会，但他发现与会者都有狭隘的民族主义观点，自己的反战言论遭到了所有人的斥责，这也让他感到更加孤独，甚至想要通过自杀来结束这一切。回家路上，偶然遇到了酒吧女郎赫尔敏娜，一番交谈之后，他仿佛找到了知己，情到深处，二人还来了场鱼水之欢。他也找到了用音乐平衡人性与狼性的方法。随后，赫尔敏娜又介绍音乐人帕波罗给他认识，这个帕波罗也成为哈利重要的精神导师。他把哈利带到了魔剧院，魔剧院的情节堪称本书的封神之处。很多读者认为这一段是黑塞嗑药之后写出来的。在这个只为狂人而设的魔剧院里，他见到了无数个哈利，这一点咱们后面再来分析。最后，当他撞见赫尔敏娜跟帕波罗亲近时，便狼性大发，将赫尔敏娜杀死，而自己也得到了永生不死的惩罚。你看，故事就是这样，几百字就能交代清楚的小说，怎么能获得诺贝尔文学奖？怎么能成为20世纪60年代欧美青年的必读之书？又怎么能被誉为现代人内耗的精神良药呢？事情当然没有这么简单。正如书中的一句话，如果我在其中读到的仅仅是一个单独的人类个体滋生的病态幻想，其作者只是个可怜的精神病人，那么我会对与他人分享这些内容感到犹豫不决。为了更好地理解黑塞表达的思想，我们先来了解一下荣格的集体无意识的4种原型。其实黑塞的很多作品都是在荣格心理学说的影响下创作的。黑塞甚至曾在一封信里写过，告诉荣格荒原狼向他问好。这4种原型可以简单地理解为每个人的原始人格，包括人格面具、阴影、阿尼玛和阿尼姆斯、自性。人格面具就是我们对外界表现出来的样子，哈利温和的一面就是人格面具的作用，它可以降低社会性焦虑。阴影大家应该看出来了，就是隐藏在人格面具下原始的动物性的一面，也就是荒原狼。阿尼玛是男性心灵里的女性成分，反过来阿尼姆斯是女性心灵里的男性成分。前面咱们提到的赫尔敏娜，大家有没有发现这个名字跟作者赫尔曼的名字很像？显然这个知己就是哈利的阿尼玛。最后自省是协调其他人格的原型，让人们达到自我实现的统一整体。哈利崇拜的歌德、莫扎特以及精神导师帕波罗都是哈利的自性。这样一来，我们就好理解整个故事了，也能读懂哈利是如何一步步自我救赎的。第一阶段，不可协调的二元性矛盾。一方面，哈利渴望城市生活，主动选择在街角小巷的阁楼里租住下来；一方面又不愿与世俗环境同流合污，讨厌一味追求享乐的浅薄生活。他尽力把狼性隐藏在内心的阴影处，但他古怪的生活方式处处透露出狼性的影子。不仅如此，书中很多地方也多次体现出二元性矛盾，比如虽然把赫尔敏娜视为知己，最后却杀了他；虽然把歌德当成偶像，却在梦里跟他吵了一架；
现在咱们知道，赫尔敏娜、歌德都是哈利原型的一种，也就是说本质上还是哈利自己的矛盾，这也直接导致了他的精神分裂。其实我们每个人都有二元性，比如很多人都曾有过这种想法，没有人理解我，我也不需要别人理解。虽然某些时候确实想找个人倾诉，不过最终还是选择自我消化。所以大部分人都能在哈利身上看到自己的影子，而且二元性矛盾越深，也越能对本书产生共鸣。第二阶段，跳出非黑即白的二元思维。人性和狼性只有对立吗？在哈利无法自我和解的时候，他遇到了赫尔敏娜，也就是自己原型中的阿尼玛。二人的交谈也解开了哈利的心结。哈利说自己向往高尚的精神生活，对粗俗的现实感到不满。他哀叹自己已经努力生活了，却还是这么痛苦。但赫尔敏娜却建议哈利学习跳舞，并用一句话点醒了他：你连舞都不想跳，怎么能说已经做出极大努力去生活呢？之前在平衡人性和狼性时，哈利选择的是把自己封闭起来，抽烟、喝酒，甚至自杀。说到底不是在平衡，而是在逃避，因为他一直在人性和狼性之间拉扯，掉入了非黑即白的二元思维陷阱中。选择做人就要跟世俗同流合污，跟高尚的精神追求告别；选择做狼就要脱离人类社会，在阴暗深处孤独致死。这种选择显然过于简单了。哈利自己定义了黑白对错这种二元性矛盾，然后又下意识地把自己囚禁其中。道德经中有一句话：天下皆知美之为美，斯恶已；皆知善之为善，斯不善已。就是说，假如所有人都有美的标准，丑就会现形；所有人都有善的标准，恶也就出现了。所以这种泾渭分明的状态其实是远离道的，是无法调和的。说到这儿，你可能会觉得奇怪，道家思想怎么跟德国文学联系上了？其实1870年《道德经》就传入了德国，而且对很多德国文学家影响很大。黑塞的《在轮下》、悉达多以及这本《荒原狼》都受到了老子的影响。第三阶段，不止二元的多重自我。跳出二元思维的陷阱后，哈利被帕博罗，也就是他原型中的自性，带到了魔剧院。之所以这一段能够封神，正是因为突破了二元性，意识到人格不是只有人性和狼性。帕博罗让哈利脱下了人格面具，也就意味着哈利摆脱了被世俗定义的用来掩饰自我的表面假象，开始接受真实的自己，接受每一种人格。在魔剧院的镜子里，他看到了第二个哈利从他身上分裂出来，接着第三个、第10个，越来越多，老的、少的，活泼的、严肃的，认真的、滑稽的，衣着光鲜的，衣衫褴褛的。无数个哈利在魔剧院里上演了一出关系复杂的人生戏剧，而这个过程或许也是无数个自我彼此和解的过程。哈利的二元性在这里被推翻并重建，他体验了用枪射击车辆的游戏，而且竟然感受到了射击的快感。要知道，他可是明确反战的。接着进入人格重建指引之门，学会了如何把多重人格像棋子一样排列组合，形成不同的人生场景。最后还观看了驯服荒原狼的表演，又似乎懂得了如何让每一种人格对自己言听计从。第四阶段，用幽默接受每一种人格。在杀死哈尔敏娜之后，帕布罗以永生不死来惩罚哈利，这个决定对应了前面哈利多次想要通过自杀来摆脱一切的想法，也让他意识到自杀只不过是荒诞的懦夫行为。那如何平衡多重自我，解决精神危机呢？就要提到哈利的自性，也就是歌德、莫扎特和帕布罗。歌德、莫扎特在哈利看来是不朽者，代表着德国文化精神领域不可替代的高峰。但随着剧情的推进，我们不难发现，哈利对不朽者的认知存在着严重的偏差。他多次与歌德、莫扎特接触，但每次发生的事情都很不严肃，甚至可以用啼笑皆非来形容。这种强烈的反差正是黑塞想要表达的深层含义。不朽者是幽默的，是会笑的。假如哈利只想成为自己想象中的不朽者，高高在上，脱离世俗，那他的人性是不可能与狼性达成和解的。在魔剧院中，哈利真正走进了自己的精神世界，也认识到魔剧院的一切只是他的心理投射。在这里，他可以成为杀人狂、暴力者，也可以向往恋爱，成为一个善良的人，而这都取决于自己如何下多重人格这盘棋。就像本书结尾时说的，我终究会将这棋子游戏玩得更好，我终究也将学会笑。帕布罗在等我，莫扎特在等我。荒原狼之所以能引起一代又一代人的共鸣，就是因为书中的哈利·哈勒不仅是作者黑塞的影子，每个孤独的人都能在他身上找到自己的影子。生活中有一些人，也包括我们自己，都会陷入荒原狼式的矛盾中，不愿被社会定义和塑造，也觉得没人能理解我们。内外的不平衡就会产生社恐、孤独、内耗的痛苦。不过荒原狼也给我们开出了绝佳的药方——幽默。它能让我们直面并接纳最真实的自己，
也能以局外人的角度发现和解决精神上的痛苦，所以推荐大家去看一看。就像黑塞说的，世界上任何书籍都不能给你带来好运，但它们会让你成为你自己。